早安，朋友，用一缕朝霞唤你起床，用一声鸡鸣让你开窗，用一缕清风给你清凉，用一段乐曲为你舒展心房，用一条短信送你祝福无双。新的一天，新的希望，新的开始，一切顺畅，请接受我的祝福，让微笑爬上脸庞，让快乐充满心房，让好运陪在身旁，让成功依偎胸膛，让幸福尽情绽放。在大千世界，有人牵挂是一种幸福，在茫茫人海，有人相知是一种骄傲，在人生旅途，有人相伴是一种福气，在红尘多扰，有人问候是一种慰藉。祝福不在乎字有多长，只在乎情有多真，心有多暖。让烦恼像秋叶一样凋零，让快乐像春风一样蔓延，让幸福像花一样绽放，让开心像祝福短信一样无处不在。工作再忙，对你的问候不断档，琐事烦闷，送你的祝福总芬芳。岁月流逝，有你的日子总闪亮，光阴荏苒，有你的记忆最悠长。祝你快乐长青，幸福不落，生活里忘却烦恼，笑容会让你更加快乐，内心处远离喧嚣，宁静会让你更加舒畅，平时时少点计较，知足会让你感觉温馨惬意，愿幸福与你围绕。祝愿我的朋友永远幸福，陈琦与您共勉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